我们敬礼传承祖师，敬礼了明和尚，敬礼沙迦正空上师，敬礼十六世大宝法王卡玛巴，敬礼独登大吉上师。我们敬礼坛城三宝，敬礼今天同修的本尊慈航大士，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千百亿化身，师母。单真嘎措，图登悉地，各位上师、教授师、法师、讲师、助教、堂主，以及各位同门，还有网络上的同门。大家晚安，大家好。你好，大家好。爱死得了，谁人嘞？欧拉米哥，给给了木球，是国音。以及吧，気持ち、啾咪、やび、ブリンブリン、こんばんは。今天。宣布一下，真佛不夜藏举办2020年我爱你着色比赛票选的结果，经过评选及票选分数。总加以后，成绩减少。现在宣布得奖者名单。一班组，第一名是来自印尼的14号，莲花佩文。Deepening。第二名是来自台湾的1号洪嘉南，第三名来自马来西亚的2号陈小静。在儿童组方面，第一名来自印尼的。12岁，17号，这个叫三焦安刮萨啊，三焦安刮萨。第二名来自马来西亚的11岁，12号郑怡恩。第三名。来自台湾的9岁7号蔡希林，由于这一次着色比赛，参赛的作品多属佳作，主办单位真佛钵业障
感谢大家踊跃参赛外，除以公布来自马来西亚杨文仪的祝寿特别奖外，另增加下列的奖项。一个是幼幼奖，来自台湾的四岁刘以晨。长青奖，来自马来西亚的81岁黄莲。以及恭请师尊师母在各组前三名外挑选出寿星奖。儿童组来自台湾的10岁9号黄柔一，一般组来自印尼的15号何慧敏 Honey。一个是寿伯组，寿伯奖，寿伯。儿童组来自马来西亚9岁8号的林新杰，一般组来自马来西亚19号的李三维。第一阶段进入评选的一般组一共有30位，儿童组20位，均可获得精美的小礼品。恭喜大家增活波业障全体人员顶礼。好啦，现在说法开始啊，主要用一个笑话做引子。法官问小偷：“你对自己的行为有什么要辩解的？”小偷讲：“我好几天没吃东西，饿到受不了。”法官问：“你偷的是面包店，那你为什么不只偷钱，不偷面包？”小偷回答：“不行，从小我爸爸就教导我，做人要有骨气，不是用自己的钱买来的，不要吃。”其实他偷人家的钱也不是自己的钱了。第一个笑话觉得很矛盾，那再讲第二个笑话好了。夫妻两个人一起去参观油画展，当他们面对一幅以几片树叶遮盖的裸女画像时，老公聚精会神盯着那幅画很久很久，仍然不想离开。妻子叫了几声，见他毫无反应，于是不耐烦地讲：“喂，你是想站到秋天来了，
树叶掉下来才甘愿吗？瞧你那个那样子的那个脸，实在非常的恶心。哎，好啦，现在进行你问我答。第一个问题是台湾杜国忠莲花国忠问的，有鸾堂的仙佛姓氏，人死后三魂的灵魂，一生前之修行功果及善恶业，往生佛土，或升天，或下地狱，而结魂，则依附神主牌位，受子孙的香火。生魂依附在死身或骨灰处，只在每年清明时方受子孙供拜而得一时，唯有生前禅定功身之人，死后方能三魂合聚，否则结魂生魂依然留在人世。请问此说是否正确？是不是正确的？他有所谓的灵魂有分为三魂，一个是生魂，一个是结魂，另外呢大概就是灵魂吧。生魂结魂这个说法是不是正确？你们在鸾堂里面待过的人举手。有经我去过鸾堂的人，什么叫鸾堂你知道吗？不知道啊。你们看过伏击的没有？有看过的举手。哇，不少人呢。再举一遍，这边人特别多。那莲金法师回答：你看过伏击？知道有这种事情吗？什么是生魂？什么是结魂？知不知道？不知道。我记得有三魂七魄。三魂七魄。OK， 请坐。在一般的民间信仰里面，伏击是很盛行。伏击呢，就是拿着这个笔，在沙盘上面写字。那么他首先呢，在鸾堂里面是这样的，他们穿的法衣排成一排，然后向虚空中招请。招请的时候要唱诵，
唱诵呢，就是唱这个心中主力经三万六千心，愿我心自在，相住三宝中，就要唱这首这个，然后呢，稽首是拿着笔，两个稽首互相拿着，还有一个叫做写的，还有一个是看字的，一个是记录的，就围在沙盘的周围。其他的孪生，他们讲孪生嘛，那么所谓的什么天才、地才、人才，他们拿着笔在沙盘上写字的，那个堂叫孪堂，一般是关圣帝君的堂，或者是五叫做什么五恩主，五恩主的堂，五个恩主的堂，还有李主，李主的堂，五恩主，李主也是五恩主之一啊，关圣帝君也是恩主之一，另外还有几个，他们都是用符箕。那么箕那个箕僧呢，他拿着笔，当他在唱念的时候啊，这个孪的意思是两枝，两个桃木枝啊，中间放着一支笔，然后有两只手，一个有时候是一个人去扶出来，有的时候是两个人扶出来，甚至于三个人去扶出来，扶箕这样子扶着写字。刚开始的时候啊，他这个笔在训练的时候啊，笔是会动啊，笔像这个笔这样的拿着，他自己会动，然后就下来，在沙盘上不成文字啊，练到最后呢，他就会开始写字，就开始写字，一个字一个字写好，然后读出是什么字就开始写，一个字一个字读，然后就会成为一篇文章。那个是孪堂的鲜活形式。但是呢，三魂七魄当然是孪堂里面所讲出来的。那么像这样子的鲜活形式，三魂的灵魂依生前修行功德受善恶业往生佛土，升天或下地狱，这个劫魂还有生魂。他说劫魂是依附在神主牌，生魂是依附在尸体或骨灰处。那么另外有一个魂呢，可能是生就升天啊，或者是哪里去了。只有禅定功身的人死后方能三魂合聚，否则劫魂生魂都会留在人世。这个讲法是不是正确？你们去过孪堂的刚刚举手了，回答这个是正确还是错误，还是正确跟错误的中间？
答得出来吗？其实阮他讲的这个，我也不知道。哦，这个结魂依附在神主牌，那么生魂依附在这个骨头跟尸体或者骨灰处。那么死身跟骨灰处只在每年清明的时候方受子孙供拜而得吃一餐，那不是饿死吗？只吃一餐啊，神主牌的受子孙的香火，这个我告诉你，连我也不知道。那我问一下瑶池金母，瑶池金母在鸾堂也是有的，瑶池金母也是有的。请问这一段是真实的吗？好，这样子我回答哈。瑶池金母的意思是这样子讲：所请来的，鸾堂里面所请来的，有时候是真正的观世音菩萨，或者是这个一般的神，或者是仙，或者是菩萨，是有，但是比较少。一般鸾堂所请来的，一般是比较有灵性的鬼，灵鬼比较多。真正请到活菩萨非常少啊，地神会比较多，地神会比较多。他们为了让子孙能够得到这个人的供养，所以他会这样子讲，他会这样子讲。所以鸾堂里面的训示，在信跟不信的中间，我讲刚好是中间。你要信，有时候是真实的；你要不信，有时候真的是不可以信。也就是在中间，你要用你自己本身的智慧去辨解来的是真实的还是不是真实的。因为啊，所来的它是有灵感的，有灵性的，或者灵性比较高的鬼，鸾堂所请来的
神不一定是神，菩萨不一定是菩萨，佛也不一定是佛。也许请来的是灵，有灵性的鬼，所以所讲的话不一定可信，但是也有真实的，就是在信跟不信的中间。药师经文的指示是这样子，信跟不信的中间，你信也好不信也好，反正人死了你就知道。你死了你就知道啊，而活着的人不知道，因为都是无形，鬼也是无形啊。那个聪明的鬼叫做灵鬼，他是很聪明，所以他也能够再去指示什么东西。所以你到底信还是不信呢？就在中间嘛。啊，凭你的智慧这样子。所以是不是正确的，在佛教没有这套，是没有的。这是民间信仰。民间信仰的话，信跟不信由你自己决定。我记得我小的时候啊，很多人玩碟仙，对不对？那碟仙呢，大部分都是灵鬼。胡姬跟碟仙呢、啊，胡姬跟碟仙是差不了多少，差不了多少。碟仙是三个人扶，三个人扶。三个人用手指头按在碟子上面，碟子自己会走。是不是人去推的？有些人想说那是人去推的，我认为不对，是有灵在里面。因为我以前小的时候啊，我母亲还有几个邻居一起在玩碟仙，我妈妈也玩过碟仙。他们三只手扶在那里，都没有感觉，都不动。那时候 我站在旁边看，我看到，哎呀，觉得时间那么长也不动，我就开始走出来，走到门外。我一走出来的时候啊，我闻到一股香从我鼻子这边飞过去，闻到香味，我说哎，我怎么会闻到一股香？我家里没有点香啊，为什么会闻到一股香？我赶快跑去那个跟他们讲，哎，来了哦，我闻到一股香哦。真的，我一讲这样子，碟子马上就动。来的是观世音菩萨，他都来的是谁？问他，他会跑去观世音菩萨那里写几个字：观世音菩萨。那时候我妈妈很好奇啊，她问说：“我啊，先问我的问题。”说我会不会去当兵，问我说我会不会去当兵，那个碟仙跑一跑说不会，我不会去当兵。那为什么我不会去当兵呢？
他碟子跑一跑，碟子跑一跑，不回答，他不回答，请他去喝一杯茶，他就跑到茶杯旁边，跑到茶杯旁边了，然后问他，我将来会去哪里？他说中部。我将来会，那时候在高雄伏击的时候，我在高雄。他说你卢生燕将来会去中部，他不会去当兵。结果长大了以后，发觉那个观世音菩萨讲得很准。因为我考上了军校是在台中啊，是在台中啊。啊，我真的搬到台中啊，就是中部啊。那为什么不去当兵呢？因为我读的是军校啊，我是军人啊。我是 soldier。Soldier 是军人嘛，对不对 ？Major 是少校。我居然读军校还要当什么兵？就真的不用当兵了。我没有去当那个一般的兵啊，没有去当兵。我是读军校，是 soldier， 是 major。是一颗梅花的 major， 所以他讲得很准啊，所以观世音菩萨很准，但是如果鬼来讲的都不准，因为他当初啊也有请了，我们有关了很，每天玩那个东西，玩得很开心，有时候是灵鬼来的，讲的都不准啊，但讲我那一次是很准，所以这是。信跟不信的中间，这是第一个回答。第二个回答，另又是人在轮回中，因造各种过业，所以佛坐的当下或死后，会被地府鬼差切出小块的灵识，依其所犯的过业。分别投生、畜类、鱼虾、水族等等，称为残灵，残缺的灵，其因受苦而悔改，进而修行后，再与本灵聚合，但这些残灵大多无法再修回与本体灵识聚合。所以业经多次的轮回，残灵越多，本体灵识越薄弱，以致越愚昧昏聩，对佛性的领悟及修行更行困难。除大善根器外，欲求自利救度，难如登天。唯可借念佛往生，成佛愿力，在极乐土再修，方有修正之机。请问此说是否正确？是不是正确的？所谓的残灵，他是讲说，因为你犯了什么，那阴符里面的鬼啊的那些阴差啊。把灵魂切成一小块，然后投生到小的东西去。啊，等到有机缘呢，你这个残灵再跟主要的灵再合起来。问大家是正确吗？这个在佛教是没有的，佛教没有这样子讲。什么禅林、生林，这个啊，禅林、生林、结林、
还有一种灵，地府鬼差切出一小块的灵识，投生到畜生类、鱼虾、水族等，称为残灵。听过没有？我们也没有听过，师尊也没有听过。我认为这个都是这个民间的信仰，信跟不信由你，死后你就知道了。佛教是绝对没有谈到这个的，这已经谈到很细了，还把灵魂切成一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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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阿嬷喂，切得很痛了。好啦，这个问题等你死后你就知道了。啊，每个人死后都会知道的。那因为你现在懂这些也没有用啊，对不对？你就多做善事嘛，至少也升个天。啊，心存善念嘛，诸恶莫作，众善奉行，你就不会有残灵的问题，对不对？也没有劫魂的问题，生还有生魂，反正死后就知道了。马来西亚莲花张永梅问的，我们如何知道我们的祖先或往生的亲人已投胎，是否一定会投胎？当然了，我们学佛的人都知道嘛。我们如何知道我们的祖先或往生的亲人已投胎，是否一定会投胎？不一定会投胎，因为那是六道，投胎是属于人道，胎生的。你讲投胎就是胎生的，胎生很多还是胎生的啊。马会生蛋吗？不会，那是胎生。猪会生蛋吗？不会，那也是胎生。生蛋的就是卵生、湿生嘛，还有一个湿生，在水里生湿生，一个是化生，还有一个胎生，对不对？就是湿生，是否一定会投胎？不一定。很简单回答你，不一定。如何知道我们的祖先或往生的亲人已投胎？你修道，你修行修到有灵觉非常高的这个境界，有正量，你就知道你的祖先有没有，或者亲人有往生跟投胎。凭着你自己修行得来的正量，去证明你的祖先有没有投胎，或者是已经往生了。啊，这样懂了，这是第一题。第二题，如果这往生者祖先已投胎转世，我们是否还继续报名参加超度法会及化金子明超？如果是需要，这对他们有什么帮助？我告诉你啊，继续报名参加超度法会是应该，不管他已经往生没有，都有帮助。
都有帮助，因为你报名参加超度法会，至少他的这个莲品会高升，因为有经，地藏经里面讲得很清楚，你念了地藏经，念的人得七分，亡者得三分，死去的人得三分。你报名超度法会，他给你念地藏经，你的祖先就得到三分的功德，你得到七分，念的人得到七分的功德，当然有帮助。所以报名超度法会是应该。这个烧金纸、明钞，其实都是好的，也是好的，那是表示一种供养啊，金纸、明钞都是一种供养，那是心里以还有这个祖先，表示你自己的崇敬。报名超度法会是好的，应该要做的。虽然已经投胎转世，或者是往生佛国，都有益处。因为你念了经典，你报名超度法会一定要念经典的。那么念了经典，你这个至少亡者得三分，念的人得七分，都有好处。这是第二个回答。阿弥陀佛的弟子众等啊，虔诚恭请师佛慈悲亲诵修法仪轨中的咒语，让所有真佛弟子以及同学学习师佛亲诵的咒音，得到师佛传承力及持咒的统一性，永续真佛传承，感恩根本上师。什么中委会核心小组会长及处长们顶礼。哦，阿弥陀佛，这是找麻烦的，没事找麻烦。我的音不一定准啊，你要知道广东人念咒语啊就是广东音啊，台湾人念咒语啊就是台湾音啊，你这中土人念咒语就是国语音啊，普通话的音啊，藏人念咒语就是藏音，印度人念咒语就是梵音，都不同的，没有一个一样的，真的。那我们听那个嗡啊哦，嗡巴扎咕噜巴玛悉地吽，嗡阿吽巴扎咕噜巴玛悉地吽，嗡阿吽巴扎咕噜巴玛悉地吽，嗡阿吽巴扎咕噜巴玛悉地吽。Om Ahom Pacha Guru Pama Siddhi Om。 那其中的音呢，以前单单以 Pacha 来讲， Pacha 我妈妈就念 Pache，
我妈妈念的是八切八切八扎，有的念别扎，有的念波叶，有的念啪嚓。很多音呢，非常多了。你看我们以前翻成藏人念的索哈，索哈，嗡阿吽巴扎咕噜巴玛悉地吽，啊，这个索哈，索哈，悉地吽，这个索哈怎么念呢？我们那个以前大悲咒里面，沙波诃，沙波诃，沙波诃，索哈，沙波诃，你看差多远呢？沙波诃是中土人在念大悲咒的时候念的，我们以前学的是沙波诃，结果现在是索哈，索哈就。是那个什么，那个牌，那个索哈，好了，你们要听我的音，我就随便乱念一通。Om Guru Lien Sen Siddhi Hom Om Guru连声悉地吽，这就是莲花童子的心咒。清净咒我念了，念我的了。嗡修利修利玛哈修利修修利梭哈，嗡修多利修多利修摩利修摩利梭哈，嗡华日拉丹和和哄 Om 法日拉丹和和哄，南无萨曼多摩德兰 Om 多罗多罗德维梭哈 Om 阿哄梭哈。有人念这样子哦，敬意 ，Om， 呼日拉丹和和吽 ，Om， 呼日拉丹和和吽，然后念招请咒 ，Om 阿吽梭哈，供养咒 ，Om 萨瓦。达他嘎达，伊达木，咕噜娜娜，面叉拉，进，尼尼耶，达耶密，这个不叫进吧？啊？看 ，Om 萨瓦达他嘎达，伊达木，咕噜娜娜，面叉拉，看，尼尼耶，达耶密。Om Sawa Tathagata Itamu Guru Nana Menchala Kanninye Daimi， 就是这样子念的，对不对？ Om Sawa Tathagata Itamu Guru Nana Menchala Kanninye Daimi， 四归咒：南无 Guru Bei， 南无 Buddhaya， 南无 Dhammaya。南无僧伽耶，毗迦护身 ，Om 波利兰遮利 ，Om 波如兰遮利 ，Om 波如兰遮利 ，Om 波如兰遮利。高王观世音菩萨七佛灭罪真言，我念的跟那个。跟藏文不太一样，不太一样。
尼波利波德九九德多尼德尼亚拉德比尼德摩卡德真前德苏哈尼波利波德九九德多尼德尼亚拉德比尼德摩卡德真前德苏哈尼波利波德九九德多尼德尼亚拉德比尼德摩卡德真前德苏哈这样会吧？这个不是进啊。这是看，这是看，然后 Om， 你们念成什么？静意的真言怎么念？你们念的是什么？再念一遍。Om Vajrada。瓦兹拉丹和和哄，这个一个口一个，又不是念着腹吗？那个绑住的绑怎么念？瓦兹拉丹，哄瓦兹拉丹和和哄。那倒是对的，刚刚我念的是对的。这样可以吗？啊？对啊，所以你们一问我就念错了。有些咒语哦，不是很常念的，师尊也不知道，真的，不是自己的根本尊的咒，念别的咒，因为所有的人也。没有一个人能够念出完全的所有的咒语，也没有人能够念出完全的咒语。我有一本这个白教的总咒，一大本咒语的密咒啊，密咒真言集，梦咒密咒真言集是白教的一本一大本，那是。他们编成书的很多的咒音，而且有用注音符号注的，都有用注音符号注出来，那个会比较真实一点了。我说一般来讲，每个人念的咒音都不同。单单别扎，萨玛雅，别扎，巴扎，啊。有的人翻成中文就是班杂班杂班杂，有的翻成别炸，把它炸炸鸡的炸，别炸别炸啊。有的以前我的书里面就有用别炸啊，有的用班炸班杂班杂啊，班杂，所以这个音都念起来都不会准。像有一个上师啊，叫姓香港的，香港一个上师吧，姓刘的，刘业之啊，刘业之念的咒啊也不准，他念的都是广东音，他是广东人啊。红教刘业之，那图登达尔吉上师呢？他念的咒音呢、啊，是属于那个，他是潮州人，是潮州音，潮州人是潮州的音，潮州啊，潮州人，潮州人。潮州人讲淡薄，淡薄哈、哦，
然后印度人的咒音，印度的咒音，我告诉你，印尼人在念咒音比较标准，印尼人的印尼音，印尼的声音跟这个巴利文的音非常接近，所以印尼人念的大悲咒很好听。印尼人如果用印尼的声音发音，跟这个当初释迦牟尼佛时代所用的巴利文的咒音是很接近，所以印尼人念的咒音，我们这里有印尼人吗？韩尼瓦念的咒音应该很标准，你们去请教韩尼瓦。七十修要以前文之轮涅共通道内，是这个吗？怎么搞的？这个都讲过了耶，这个贴错了吧？贴错了。2020年八月一日要讲的，他讲七十修要，七十修要哪里？应该在这里啊，结个业，结理夫妻开始。对呀、啊。Sorry。我一看我就知道，复次，教士之分五气之三十五口诀要。民为何流动气？何所住？住双眼，两个眼睛住在两个眼睛呢、啊？住在两个眼睛，这个气是在两个眼睛。民叫做流动气，住在两个眼睛。他做什么事情呢？住在两个眼睛做什么事呢？能够辨别颜色的浓还是淡还是清晰，这个他已经解释得很清楚了，这个看了就很清楚了。持合痛，如果眼睛会产生何种的痛觉？久视痛，看久了眼睛会痛，看久了眼睛会痛。生何定？眼睛会生什么定呢？意境无损脑，互为通达支柱。也就是讲说，这个流动气可以住在眼睛里面，能够让你得到了智慧。能够得到了智慧，这个气呢，流动气住在你的眼睛，让你能够得到智慧。同时呢，你在定境当中呢，遇到任何的境界，也不会产生烦恼。意境无损脑，互为通达之助。你如果这样子按照字义来讲，看不清它是什么意思，你就是你的眼睛有了定力以后呢，你遇到了很多的境界也不会产生烦恼。你有眼睛能够定的话，
也不会产生什么烦恼，同时呢，能够增加帮助你的智慧。脾积患，就是说他的毛病是，当你眼睛瞎的，你没有办法用他的眼睛的时候，眼睛瞎了，这个就是盲，眼睛就瞎掉了。修方便，跟上回讲的三种方便是一样的。再来，名为和，强流动气，强流动气。如果那个流动气非常的强，非常的强的流动气，住在哪里呢？他说住在双耳，两个耳朵，住在两个耳朵。我觉得他现在所讲的这些啊，道果里面所讲的这些，是古代的医学。现代的医学可能不这样子讲了。那古代的医学里面所讲的，你大家听听就好，因为这好像不关系到这个，好像是说，当然也有关系到气了，是关系到气的。例如他讲，叫什么名字呢？强流动气，住在哪里呢？住在两个耳朵。两个耳朵，到底两个耳朵是做什么呢？能够听到声音的大跟小，声音大声、小声，或者很多奇奇怪怪的声音，你都可以听得到。他意思就这样子讲。持合痛会怎么样子呢？什么痛呢？就是毛病了，耳孔疼症。耳孔会疼，耳朵有时候也会痛、哦、还会重听，重听就听不清楚。年纪大了，他就变成那个读作重吧，是不是？重听嘛，重听啊，那没办法，那年纪大，耳的器官坏了，你就重听了。对，这个持合通，生合定，他说遇到境界的时候啊，也不会产生烦恼。互为通达智，也会增加你的智慧，也能够增加智慧，你的智慧。像师尊的耳朵是跟人家不一样，你们谁耳朵会动的？你们耳朵会动的举手，那里有一位。Yeah. 还有你耳朵会动、啊、站在这里我动动看给我看。好，那来动动看，让大家认识你。好，很好。其他人耳朵不会动，耳朵会动不会动跟这个无关。他只闻声音的大小。这个脾积患，它会聋掉，耳朵坏掉，它会变成耳聋，然后也会化聋，也会化聋、哦、修方便，如前，也就是三种方便，名为和，急流动气，急流动气比那个强流动气更强。他住在哪里呢？
住在鼻窦，住在鼻子耶。湿和液当然是嗅味啊，浓的啦、淡的啦、香的啦、臭的啦，就是湿这个味道嘛。湿和痛，鼻子跟鼻骨会痛。生和定，一样的遇到境界不损脑，不会烦恼，互为通达知之助，智慧的帮助。其实就等于是五官嘛，讲眼、耳、鼻。再来呢，脾积患，鼻子塌了，嗅觉没有了，就是他的过失。修方便一样的，他的修的方法，也就是三种方便，名为和现前流动气。流动气住在哪里呢？现前流动气住在舌头跟小舌，舌跟小舌什么意思？舌头哪有什么大舌小舌，对不对？他讲的才奇怪呢，舌头就舌头，还什么舌跟小舌，莫名其妙。湿和液就是有什么作用呢？能够敞味道的厚跟薄，对不对？香辣，这个香的啦，臭的啦，辣的啦，哦，还有什么咸的啦，甜的啦，我们懂得比他还多呢。湿和痛，舌头跟小舌肿痛，其实大舌也会肿痛啊。大舌就是里面的称为大舌，舌尖叫小舌。哎，舌头能够卷起来的几首。舌头会剪的还有几个，那跟这个无关。生和定，你如果我告诉你，眼耳鼻舌身意色声香味触法全部你能够定的话，一样的不会产生烦恼，也一样的通达智慧，智慧通达。他讲的就是五官嘛，眼耳鼻舌。脾疾患就是会哑，舌头当然他的毛病就是会哑，哑就是没有声音了。修方便如前，名为和真实流动气，和所住血脉皮肤毛发之诸气，就是全身啊，意啊，和所住就是血脉皮肤，住在皮肤，住在毛发的。湿和液便所触，就是讲触了，眼耳鼻舌身，身就是触嘛，便所触之粗细，对不对？皮肤啊，我们摸的是细的是粗的都有感觉嘛，是尖的是不粗的，这是尖的，这是平的，这个很滑的玻璃，这个是衣服，可以感觉出来。持合痛，诸身毛之热滑，毛也会热滑。
生和定一样的，你如果有定的话，有定力的话，你入了三昧地的话，一样没有烦恼，没有烦恼，能够通达智慧。脾肌患，就皮肤粗糙，会长痘痘，青春痘吧，会长青春痘，会长痘类。修方便一样的，三种方便。好，我们今天讲到这里吧，把它讲完。这个等于是医学嘛。警察跟小偷讲：“你好手好脚，为什么要当小偷？”小偷回答：“长官，你听说有缺手缺脚的小偷吗？”小偷一定是好手 好手好脚的嘛，对不对？这个小明问巴巴：“巴比，为什么马的背上放钱币呢？”巴回答：“那代表是马上有钱。”我们有一个法叫药师金母教的马上有钱法，马上放钱就是马上有钱。回家以后啊，这个小明就拿画笔画了一张图。爸爸看见了就问小明：“你在画什么啊？”小明就笑了：“我这个画呢，要去送给去大陆工作的叔叔。”爸爸看了讲：“为什么你画骆驼啊？”小明回答：“那才不是骆驼呢，这是马上有二奶。”一个是财，人生离不开两个，人生离不开两个，所有的警察跟刑警在办案也离不开这两个，一个是财杀，一个是情杀。这个无论是怎么样子都离不开两个，一个是财，一个是色，人生就是财跟色这两样离不开的。名加上一个名，财色名，你如果离开财色名，你就是圣人啊，剩下的人。圣人啊，我告诉你，真的是圣人啊，你离开财色名，你就是圣人。否则人生就是这三样，没有别的啦。财色名，在热闹的酒吧里面，有一位帅哥朝我这里走来。帅哥就问那个女生：“这里有人坐吗？”那个女生就很有礼貌的回答：“没有。”并且这个女生的脑袋里面不断的思考：“等一会我要跟他聊什么话。”最后帅哥就把那张椅子拿走了。期望就落空了。但是什么色？帅哥也是色啊，美女也是色啊，对不对？
老伯瘦了二十斤以后，他哭了。老公很好奇的问：“哭什么？你瘦了20斤，多好看啊！”这时候老伯哭得更伤心了。早知道我瘦下来这么好看，我就不会嫁给你。什么东西呀？色啊！离开财色名，你就是圣人。美国有三个总统的政绩，小布希，我杀了萨达姆，萨达姆是哪一位？伊拉克的总统，小布希杀了伊拉克的总统。奥巴马说，我杀了宾拉登。这个不好意思讲他的名字。有一个三横的，我杀了几十万美国人，有吗？不知道哎，我不讲他的名字啊，只讲川。现在天气这么热，哪边凉快哪边去，真的不是一句骂人的话，这绝对是真挚的关怀，是深藏不露的爱。哪边凉快哪边去，是深藏不露的爱。不好笑啊，没有人笑出来，气死我了。来告诉你一个笑话啊、哦！这个笑话对，奇怪。男人如果被踢蛋蛋，比女人生小孩还痛。你的回答，你又没有生过小孩，你怎么知道？男人讲，这么多年来，听过很多的女人想再生一胎，却没有听过男人想再被踢一次。到底谁比较痛？我大哥是啊，我干啦。好了，谢谢大家。Om Mani Padme Hum。